在黄大仙祠第一参神平台之下，设有在2011年初建成的太岁元神殿，总面积大约有10,000平方尺，殿里面供奉了斗老元君和60甲子太岁等诸神。我见这座元神殿设计得又庄严又典雅，那当时你的设计意念是怎样的呢？我认为一个信仰，当你求神的时候，你希望见到个神的时候有一种交流的感觉。另外当你求神的时候，你似乎跟他是有一个所谓神灵上的沟通。我们这个殿里面所谓60甲子60个神的动态都不同。原来太岁是跟木星有关的，太岁是中国古代天文的一颗虚星，它运行的轨道就跟木星相同，但是方向呢就是相反的，慢慢就演变成为道教和民间信仰的神灵。在道教的星斗信仰文化中，60甲子各有岁神，每一位太岁都有姓有名，顺序直连，轮流掌管人间一年的吉凶祸福。而中国人特别喜欢在新年的时候拜直年太岁，祈求得到神明庇佑，来年消灾解厄。这位斗武元君呢，其实跟太岁是有什么关系的呢？太岁即是年岁的那个年来的，即是你出生的年份来的。斗武元君呢，乃是管世间上所有我们人类的出生的生死，同埋我们每个人呢，道教来讲呢，认为每个人呢头上有一粒星在这里。咁呢啲星嘅究竟边个喺度睇住佢管佢咧？就系、是、斗武啊！嗱，呢度有一个回音嘅效果啊！我知道又系你特别设计嘅，仲有望上去个天花嗰度好靓，好似有好多唔同嘅星座咁样样嘅喎。回音呢笪地方咧，其实咧我系模仿咗北京嘅回音墙。你企喺里边品神嘅时候咧，你会听到自己嘅声音咧，系好舒服。但是你企咗呢條界線外，聽唔到嘅。咁咧，所以咧係俾你自己求神，你品自己嘅心事嘅時候咧，你會聽到自己嘅聲音。道教相信人好似天上嘅星星，星星有自然運行嘅規律，人生亦都一樣，有喜有樂，苦中有甜，甜中又有苦。有時睇到呢啲星斗文化，真的觉得其实我们人类是很渺小，凡事都不需要这么执着。记得订阅、点赞和 share 超艺理想频道。